广西环江是全国唯一的毛囊组自治县，是世界自然遗产地，这里空气清新，生态优良，盛产香牛、香猪、香鸭、香米、香菇等五香食品。环江香牛生长在没有污染的喀斯特原始森林里，以青草、沙树叶等天然植物为主食。环江香猪呢，以自然放养为主，被称为肥冬瓜、黑珍珠。环江香鸭放养于河流山涧之中，一般呢只长到两三斤左右。环江香菇生长在群山密林之中，清香四溢。环江香米素有一家煮饭十家香的美称。受疫情影响，目前全县五香食品出现了滞销，为助农脱困，县委县政府决定出资300万元给前来环江选购农产品的客商提供免费住宿和购销补贴。疫病无情人有情，我是县委书记黄永彪，我向您推介环江五香食品，期待您伸出援助之手，同时也欢迎您疫情过后来到风光秀丽、民族风情浓郁的广西环江旅游观光，投资兴业。